Hello，大家好，欢迎收看胖子快看。本期视频呢，咱们就聊一聊最近中国国内非常火的这个台湾当归那张图。还有就是由这个赖清德访问美国回到台湾之后中国这方面一系列的动作，我觉得这些动作那是堪比小孩过家家但是既幼稚可笑的同时，不可忽略的一点，那恐怕就是很多大事呢越来越近了但是更值得关注的，那就是当前中国国内老百姓这头的变化那真的是应了百年未有之大变局这句话了而如果说把这些问题再联系到中国经济这个框架内我觉得中国经济这几个字那越来越没有被重视下去的可能性了如果您要是觉得我的视频做的还不错呢，希望能够订阅我的频道，同时别忘了点赞和分享咱们开始今天的话题。首先，第一个新闻就是这个周末的时候非常火的那张图8月19号的晚上11点多，这个人民日报也不知道是从哪儿抽风了还是真的是别有用心在微博上呢发了一张图，那就是把台湾放到了这个简体字的这个归里面想表达的意思呢，就是这个台独没戏这个台湾应当回归的意思。这个图一出立马就火爆于网络了。与此同时，国台办宣布8月21号起停止台湾地区芒果输入中国，并已通过海峡两岸农产品检验检疫合作协定联系管道向台湾方面通报。与此同时，还有一条新闻，最早在8月20号的时候，这些大外宣媒体呢就开始宣传一个口号那就是2024年大选是台湾最后一次大选。针对这3条新闻，再加上我翻国内自媒体平台的时候看到了一些比较有趣的现象吧我说几个想法和观点呢，给大家分享一下。第一个，先说这总体上这个台湾问题或者说叫做两岸问题可以说一直是中国大陆这一块的一个心病这个东西它是没得跑的这种历史性的问题我就不多谈了。总结出来呢，那就是一个啥都得喊万岁的地方，那旁边呢偏偏就有这么一个同宗同源，那说话还都能听得懂，文化传承还更正统的民主社会。尽管这个台湾民主或者说是政治呢并不那么完善，或者咱们就给他说的留一点面子台湾还是保留了一些过去国民党时期的大一统思想和这种自上而下的体系而且经过中国大陆改革开放之后台商往来、两岸三通之类的各种文化上的勾兑和渗透，有些不太好的地方呢，在这种台湾民主政治上呢随处可见，这些都是不争的事实。但是最起码目前的台湾这个状况就已经足够让大陆寝食难安了。所以说，只要有台湾的存在，中国大陆这边它随时都有可能抽风，随时都有可能找麻烦这是并不意外的。只是呢，过去经济向好，两岸之间频繁交流，大家呢还都是以这个挣钱为目的，所以很多事呢也都相互的忍了。但是现在遇到这么一个头铁的，非得走回头路的，非得觉得自己是堪比那秦皇汉武，实际上他就是个小学生的玩意儿那台湾牌的这个热度自然也就冷不下去了。第二个，说到最近这一系列的大陆对台湾做出的动作，再联系上台湾周边从去年裴老太太访台之后的一系列步步紧逼所谓的军演，我觉着咱们如果说到底，那必然是党妈这头他有这个明修栈道暗度陈仓的想法，也就是说表面上极限施压，但实际上呢，真正动起手来的实力，面对着美国、日本、韩国，甚至是现在菲律宾、澳大利亚全部都加入进来的第一岛链联军基本上可以说是毫无胜算。唯有通过背地后的撒石灰这种的手段内部渗透各种手段来解决台湾问题这就是明修栈道暗度陈仓的意思但是这个明修栈道暗度陈仓的思路，如果他想做下来，实操层面还是会大打折扣的而如果抛开这些内在的问题咱不谈，咱就光说这个观感上，党妈这套操作下来给人的感觉那真就跟看着他打王八拳一样看似一通乱锤，实则屁用没有咱就说这个禁止芒果出口到大陆吧这个东西它应该算是进出口贸易对不对？应该是这个海关总署来管辖和宣布吧？那跟你这个国台办这种搞统战、搞意识形态的又有啥关系呢？可是人家偏不人家非得让国台办来宣布，你这不就等于是不装了，直接摊牌了吗？整天说人家这个所有的西方世界把台湾问题政治化，损害两岸人民感情。问题是你这个搞意识形态的，去玩这种具体的制裁政策，你这不就是往自己给自己划定的枪口上撞吗？那到底是谁在伤害两岸人民的感情呢？第三个，最近一系列的那种大陆对台方向的动作，
可以说是看到了越来越多的进退失据加撒泼打滚的混合操作。也就是说，当与西方世界，特别是美国马上要彻底撕破脸的时候，对于台湾那也是不装了。我这个地方之所以说是马上要撕破脸，那就是因为当前最起码还有这种大使级外交关系，还没彻底给你搞成个比如说代办级啊。而且就中国这时候来说呢，想再把华尔街资金拉回来那是不太可能了。但是西方的技术还是必不可少的，或者说自己根本就搞不定。站在这个角度上，有的玩意儿是从上到下，他也不可能有勇气在当前这个时间节点上彻底撕破脸。请注意我的用词是当前这个时间节点上，以后怎么样谁也不知道。当然可以预估的是，随着中国与西方之间在彻底撕破脸和摊牌时刻越来越近的情况下，那么对于台湾当下基本上就已经是撕破脸了。而且这个地方也同时反映出来，大陆这头对于跟他穿一条裤子的这个蓝营逐渐开始失望不得不最后自己赤膊上阵，要强行开始介入了。就比如说这次赖清德访美回到台湾之后党妈又开始搞各种跨越海峡中线的军演。当然这个地方也不稀奇反正就是这个东海的鱼那就得遭殃了但是如果说按照过去的这个套路呢，那应该是蓝营把这盆脏水泼到绿营头上也就是惯用的指责绿营台独如果是那个两岸一家亲了，就不会再有威胁台湾之类的陈词滥调，对不对？这是惯用的操作。但是这次蓝营的侯友宜也公开指责党妈说，这个解放军军演无助于两岸关系进展希望彼此对话交流，降低冲突风险。然后这个白营的柯 P 那就更直接了，要求停止这种破坏台湾稳定的行为，尊重台湾生存空间，否则只是让两岸的距离越来越远本来这蓝白两个那就是深度勾兑指望着这俩谁上台之后呢，能够真的实现那个两岸一家亲。现在呢，那完全是不按剧本走了相当于花钱养了两个白眼狼以至于党妈这头那就是气急败坏，直接就撕破脸了用这个大外宣媒体直接就公开喊话说2024年这就是台湾的最后一场大选，赤裸裸的就开始亲自上阵威胁了那就这么个气急败坏法，就这么个赤裸裸的亲自赤膊上阵威胁法，咱就说你怎么去再进行两岸一家亲这不就更加凸显人家赖清德或者说绿营是完全正确的选择吗？所以说这个地方呢，那是不是就是进退失据加撒泼打滚第四个如果说咱们观察中国国内自媒体平台上一旦是离开这个党妈舆论控评的视频或者文章那真的是各种冲塔，或者最起码就已经开始表达这个事不关己高高挂起了我这个地方的截图来自于推特的李老师不是你老师，但是我相信国内视频网站上，但凡是多看看除了党媒党报底下那些阅读量很高但是评论没几个的那些控评的文章或视频之外的东西，那么您就会发现这个觉醒真的是比过去那种自干五一样的喊打喊杀那要强的太多了。毕竟就像咱们上期视频说的，过去吹牛逼的那个镜花水月现在已经是彻底破了过去大家还维护着你，面子上不给你撕破脸，那是还有钱赚，可以自己把自己的这个双眼蒙蔽。但是现在不但没钱赚了，甚至是发个大水，那是说让你死你就得死，而且还半夜里边偷偷的这个挖开大坝泄洪，宁可淹死无辜百姓，也得保那个鬼城雄安你这都跟塔利班和基地组织没区别了，你还指望着老百姓能站在你这头帮你喊打喊杀，支持武统台湾吗？我跟你说，你做梦去吧所以说这个人民日报上这个半夜发神经，突然发出那个图，什么台湾当归也好还是说之后各路大外宣媒体刻意宣传这个2024年就是台湾最后一场大选也罢，不但是起不到党妈想要的那个所谓的正面作用，那不就是搞这个民族情绪吗？对不对？反而是让越来越多的人明白了冲塔和非暴力不合作是有多么的重要，让越来越多的人明白了到底是两岸的哪一边才能真正让老百姓有尊严的活下去。也就是网上经常流行的句话民主确实不能当饭吃，但是没有民主那就没饭吃。第二个新闻咱们就得来说说这个非要武统台湾的这个始作俑者了同样的，在当前这个情况下呢，指望着中国经济再次像过去一样，或者说哪怕咱就退而求其次，仅仅是期望它能够维持现在的局面，那都是不可能的事了或者说这也能够解释
为什么人家有的玩意儿就是不着急救经济啊？整个体系从上到下，为啥对救经济这件事儿表现得如此迟缓？这个方面呢，我在8月19号出的那个会员节目里边就已经说过了啊。但是会员节目呢，说的是针对政治和国际关系方面的。公开视频呢，我还是想说说和经济相关的层面。这个事件的本身就是最近在党内一次高级别会议的通稿上，人家有的玩意儿就把那些亡我之心不死的帝国主义国家那是大骂了一顿，说这个全体中国人民共同富裕的现代化是中国式现代化的本质特征，也是区别于西方现代化的显著标志。西方现代化的最大弊端就是以资本为中心，而不是以人民为中心，追求资本利益最大化，而不是服务绝大多数人的利益，导致贫富差距巨大，两极分化严重。具体的这个通稿上写的内容网上都有，我就不多念了啊。反正你看他这个词儿吧，你说啥就是啥，是吧？我也不想多事嘛，因为每一个字儿我确实都认识，那每一个字儿我也都能给你念出来。但是这个字儿反馈到社会上，那你说打谁的脸，我也就不用多说了。但是体现出来的意思是什么呢？也就是说，中国经济现在已经是焦头烂额了，已经是改革开放以来可以说是最艰难的时刻了。但是人家依旧心思不在经济上啊，依旧是你们必须过忠诚啊，必须给我红旗插遍全球，必须仇视西方，他就跟个神经病似的，你知道吧？其实整个通告传递的信息再明显不过了啊，那就是要刻意转移矛盾，也就是说一切责任全在美方，让一切责任都是境外势力惹的祸。党妈永远伪光正，不管这个国内经济因为自己的瞎折腾烂到什么程度，那也不管老百姓是不是能够真正吃得上饭，这都不重要。但是你们必须要坚持信念，跟着我这杆大旗，哎，咬死了都是西方世界的错，而且还得对有的玩意儿无限忠诚。那你说这不是神经病，那又是什么呢？那么在这么一种情况下，咱就说再从中国提经济问题，提拯救经济，还有任何意义吗？这都不算啊，咱就抛开这个讲话来说啊，中国经济当前面对的真实情况的困难程度，很显然它就不是这有的玩意儿这个团队从上到下能够解决的。大学生、研究生、博士生都被你给折腾死了，要么就去开滴滴去了，要么就都跑到西方世界去了。那留下一帮子小学生和红卫兵学员当政，你让他们去处理经济问题，咱就说他们这帮子人知道经济这两个字怎么写吗？而从上到下哪个乌纱帽他在拍马屁和往上爬这个方面他不是人精啊，他不会揣摩上意啊，对不对？那么在这么一种情况下，又有谁会去真正的办实事去解决经济问题呢？经济问题你要给解决了，你这不就是打领袖的脸吗？那你还能有好日子过吗？所以说就在这么个情况下，再谈中国经济4个字严格来说已经没什么意义了。未来能够看到的那就是一直烂下去。不过在这个过程当中啊，每一个西方国家包括台湾那都得是被口诛笔伐的对象。这就是现在一直到未来啊，在有些大事发生之前，党媒党报它几乎唯一能够有的宣传内容了。当然这个地方还得给你匹配上什么各种抓间谍啊，各种清查外资等等等等的啊，就是这一系列的动作吧啊。所以说就这么个情况搞下去，你凭啥还让国际社会对中国抱有希望呢？当国际社会对中国不抱有希望的时候，请问你这个经济又能怎么救起来呢？你这不是做梦吗？对不对？行吧，今天的视频呢就给您各位说这些。如果您要是觉得我的视频做的还不错呢，希望能够订阅我的频道，同时别忘了点赞和分享。咱们下期视频再见。